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新闻盘点惊奇》，我是大宇。本期节目呢，我跟大家分享我在“江山不改”这样的讲座活动上的演讲上集部分。1月7号在新竹是跟陈伟宇还有唐纪元老师，1月8号在台北又有了明居正教授。那今天分享的内容啊，就是上集内容中啊，我跟大家主要是分享我在1月7号新竹场的。那下一期节目中呢？我会跟大家分享一大段我在台北场1月8号的演讲，我讲的很详细，结合了我在中国大陆生活的一些经历，非常独特。所以呢，也欢迎大家关注我的下集内容。那在上集内容中呢，分四大板块。第一板块呢，是给台湾朋友的一些建议，这是我在1月7号新竹讲座中的一个片段。另外三个呢，也都是三个不同的片段，我们都把它剪辑起来了，而且呢是精华。台湾，中共呢把它视为宝藏，我觉得台湾呢人民也是任重道远。对于中共来说，得到台湾，它能攻破第一岛链；得到台湾，它能控制日本的航道；得到台湾，中共呢能跟美国划天下而治，因为它得到了能进入东太平洋的。进入太平洋的深海两港，那么拿到了台东之后，它的海军可以直接进入太平洋，破了它的第一岛链，那跟美国分庭抗礼。那得到台湾，从政治上讲，习近平可以获得继续连任的筹码，他也能奠定他在红朝江山里千古一帝的这样的地位。所以他把统一台湾当做了他执政生涯里最重要的事儿。所以我觉得从这一点上讲，还是比较危险。其实呢，对于我们海外这些人来讲，台湾也很重要。我们能来这儿，而不是去中国大陆，就是因为这儿没有中共的势力，不是中共的统治。那台湾人民也给全世界的真正的反感中共、反对中共这些人提供了莫大的支持，这点真的很感恩台湾人民。我们能够有这样的机会来观选，能够跟大家互动，这都是台湾提供的环境。如果这个环境没有了，那想想海外是什么样子？中共最希望看到这样，所以中共现在做的最主要的工作就是煽动你台湾人内斗。中国在国内就这么干的，他针对任何一个想要夺取对方权力、夺取对方，他一定要让你内斗，因为你斗了他就安全了。所以最后想跟大家说的就是说，你是民进党支持者，国民党不是你的敌人；你是国民党的支持者，民进党不是你的敌人；你是民众党的支持者，另外两党都不是你的敌人。台湾人民的敌人只有共产党，只有中共。没有深蓝深绿，只有深红，所以我觉得党派之争，我觉得在台湾太严重。我个人觉得这方面大家要淡化，要团结。那敌人只有中共。我觉得呢，其实现在关于突破认知战，包括认知战的报道，大家看大纪元啊，看很多台湾的一些其他媒体哈，有很多也有提到。其实呢，想认清楚并不难。我觉得我个人体会，结合我自己来台湾的，其实最大的障碍在于安逸，因为我觉得台湾这个环境太安逸了，所以战争离我太远了。你说的什么认知战，你说的什么 OK 共产党不好，什么大陆活摘器官，离我太遥远了。我的生活这么好，我为什么要看你的那些东西？所以我觉得这是最大的问题。但是大家知道啊，历史上啊，所有这安逸的最后。都是很危险的。其实我觉得媒体上我看到的，可能大家看到的没有比我更少，可能看到更多，因为你们在台湾。但你们信不信？各位能不能引以为戒？能不能觉得居安思危？觉得这是迫在眉睫的一个因素？我们要做的功课，就是我们怎么认识中共的渗透。我们可能左右之争，这不存在于我们这边的意识形态。我们的意识形态是怎么对于中共它的宣传去解读。我们得打一针疫苗，这疫苗必须非常有用。那这个东西存在于思想，又这么难办，怎么办？我觉得《九评共产党》这本书它总结得非常好，真的要有机会可以看一下。里边九评把这个共产党整个从它起家到现在，它包括它的认知作战，怎么去欺骗中国人，怎么欺骗国际，都讲得非常清楚。您看完了九评之后，您就会对整个他的这个套路啊有一个大概的认知，所以我是很强烈推荐，我自己就受益很多。就像那个综艺节目一样，就是他对于台湾人呢，他并不是以政治面貌出现的。台湾以前啊，他的综艺节目很火，
而且名声也很好。那么在中国大陆呢，就是蔚然成风，大家都在看，这边的《康熙来了》啊，然后等等这些综艺节目，包括台湾的明星啊，大家都在追。但是最近几年呢，中共那边把这样的包装手法学去了，因为他人口基数大嘛，不管怎么样，他那么多人呢，所以说他在里边就挑选会培养作为明星，然后不断的去包装去做综艺节目，而且他用了一些资金啊，他把这个拍摄技术、整个这个化妆啊、他整个场景布置啊，做的都非常棒。可以说是在华人世界里，大陆的这综艺节目的质量非常好，它短影音也一样，所以给大家一个印象就是说，大陆也不坏呀，大陆也很美好嘛。但它这是它呈现给你的，跟中共的橱窗经济一样，邓小平改革开放，它真正搞起来的那些经济的那些橱窗都在大城市，从南到北，南方的深圳搞起来了，然后广州、上海，再往北，北京。完了，山东那边青岛、烟台，完了这东北大连，沈阳还一般，等等啊，这些所有的，它能够给你展现出来的经济蓬勃发展的，但你去西部看看，再去看一看中国那么多意见人士，只要做了一点点政治上不正确的事儿，他们的遭遇是什么？甚至他不做政治上遭遇的事，他只是一个受害者。这个受害者由于人们对他的关注，造成了社会的波动，这个受害者都要被消失。铁链女，对不对？我们大家都知道这新闻，唐山打人事件，所有家属被净身，被打女孩哪儿去了？到现在没有给解决，就是因为受害者获得了观众的这个关注，然后引起了中国共产党觉得敏感了，觉得这个社会维稳又出现问题了，这个受害者都会因为我们的关注被消失。所以说呢，我们现在呢，对于这些东西，对于年轻人来讲，我觉得还是一个，怎么去社会有这方面的机构，或者是怎么样言论上真正的去让他们认识到，他们所见并非是真正的中国在发生的事情，我觉得这个是需要全社会努力的。我目前暂时想不到任何的特效药，就像我刚才跟大家推荐的酒瓶，这也得大家去阅读，真正的大家，您跟您身边的人也去推荐。如果有的年轻人看了《酒瓶共产党》之后，他又能接受其中所讲的东西，那么我想对他之后认清中共的这些真相也非常有帮助。但问题就是在于，很多年轻人他只看了这些短影音的侵入哈，包括这个 YouTube 上面还有一些甚至伪装的啊，中共的大外宣啊，包括就他们看的很多综艺节目里边无处不在的都在告诉他中国好。其实共产党最近呢，他也在改变这样的趋势，中宣部又拨了一大笔钱，最近啊，在国内他要改变整体趋势，什么呢？因为全世界都在唱衰中国的经济，他拨了一大笔钱要从嘴上把中国经济拉回来。然后他就是搞这个东西，他在国内要花一笔钱扶植什么，他在国安部下了一个令，所有自媒体不许唱衰中国经济，他就不让你中国国内自媒体去谈你这个中国经济多么差，因为对他不好嘛。那么在海外也一样，他现在也派出了一些一样的，但他们这样的就是改变，试图改变海外的趋势。所以我觉得呢，很多时候他的这种精致化的宣传，包括这种他们对人的这种实际上的监视，跟我们真正对中国的这种友好的态度，很多人觉得避开敏感话题，它是不对等的。我们对中国的宣传和中共对海外的这种大外宣是不对等的。那我们做的太不够了，但是中共那边是虎视眈眈，他所有一切无孔不入，改变你的思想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挺难的，我还是推荐酒瓶。然后呢，同时大家就是尽量的，像刚才金岩老师也讲到了，就是，哎，中共讲的，就真的背点符号都别信。那么在这里要快速的插一个广告，还是关于普瑞堂植物鱼油。那么普瑞堂植物鱼油的原料呢，产自韩国黄梅山，这里被严禁使用化肥农药，是100%从这个最清洁、最自然的环境里面生产出来的。马齿苋还有紫苏籽中提取出的原料，制作过程呢，采用了低温超临界二氧化碳萃取技术，比大多数通过分子蒸馏技术获取 Omega 3的方式要好很多。那些方式呢，会破坏 Omega 3，还可能产生不必要的异物或者是残留物。而普瑞堂的提炼方式可以得到高浓缩纯净的 Omega 3679，保留其天然药用特性。美国德州一位65岁的白人用户呢，他和妻子都服用了普瑞堂植物鱼油，大约90天之后呢，两人的胆固醇还有血压都降低了，晚上看东西的视力也好了。还有洛杉矶87岁的华人黄女士，她坚持服用两瓶的普瑞堂植物鱼油之后啊，胆固醇回归到了正常水平。
韩国一位55岁的安女士服用了普瑞堂植物鱼油之后，手脚发麻的症状得到改善，晚上睡眠也好了。最后提醒您，点击我节目下方的购买链接，输入优惠码 DY2023， 能享受全球免费邮寄。同时呢，再给您推荐一个普瑞堂寻宝黑参，400年古法纯手工制作，九蒸九铺，营养吸收是一般红参的6倍，适合体虚、繁忙、压力大、重体力劳动者，还能抗癌抗炎、补肾强心，促进头发生长，益寿延年。我也把这个产品的链接呢放在节目下方，输入 DY2023， 同样可以享受全球的免费邮寄。那好，广告呢就到这儿，我们继续收看接下来的节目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其他的例子，就很清楚，巴以冲突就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例子。大家双方都在使用暴力，但真正解决问题了吗？其实啊，中共你要想推翻它，现在有太多的办法了。中共没有大家看那么强大，只不过我们台湾啊，受于地线地域的这样的局限。如果我们有中国那么大的地盘，我们一样能把它这个中共压得透不过气来，因为台湾可以依靠民主制度真正变得非常强大。而中共现在是外强中干，特别是它经济下滑，美国如果想打败中共特别简单，不需要一枪一族。这个事儿之前蓬佩奥他在当政时就想做过，就是他是美国政府川普政府的国务卿嘛，他就要推倒中国的防火墙，让中国的网络能打开，人民自由上网。这一下中国就倒了，真的。现在党内反习近平的很多，其实他们不只是反习近平，他们对整个中共体制已经丧失信心，中国共产党自己没有信心，所以现在他才这么高压统治。所以说他现在自己已经是没有底气的状态，我们不用太多的力量去打翻，要去搞什么暴力的那个。所以以暴制暴永远不是解决方案，只有以善易暴。同时我们永远站在公理公正的立场上，站在历史正义的一边，终会胜利的，我觉得。那么江山不改，整个的在新主场的演讲活动呢，那我的部分已经跟大家分享完了，都是提炼出的一些精华段落。那么下集是我在台北场1月8号的演讲，欢迎大家呢接着去关注，很快呢我们可能就会公布。好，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新闻盘惊奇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